钱总监来了，你的破烂我给你收好了，外边靠厕所那个工位空着，你以后就坐那里办公。林初夏，你应该很好奇为什么公司会让我当技术总监吧？因为周总是我亲姐夫，比你是个表妹亲，所以这个位子早就注定是我的了。那就祝你坐稳这个位子，别摔下来的时候摔死了。你现在也就只能无能狂吠了。老大，你真就这么忍了？他们这摆明了是卸磨杀驴啊！就是，连办公室都抢了，太不要脸了！干什么？上班时间在这聊天？要是不想干了，就马上卷铺盖走人！公司不养闲人和废物！明天上午10点是谭总的投资签约会，我就设定9点50让公司系统全面崩盘，到时候看你们还怎么上市。林总监，林总监，林初夏无故迟到半个小时，按照公司规定罚款500。王总监，公司规定技术部总监负责核心研发，弹性工作制，不需要打卡考勤。技术总监，你一个中专生也配？我现在宣布一项人事变动，鉴于公司即将上市，还有资方对高管的学历要求，公司决定撤销只有中专学历的林初夏技术总监一职，降为普通技术员。撤销林总监？开什么玩笑！公司能有今天，全靠林老大敲出来的代码。就是啊，要是没有林老大，公司哪有今天？闭嘴！公司有公司的考量，一个上市公司让中专生当技术总监，要让人家笑话我们公司没人。技术总监一职由原技术骨干985名校高材生王强接任，底薪4万。至于你，虽然只有中专学历，但念在你是老员工，公司决定将你工资从6000涨到8000，希望你懂得感恩。周宇知道这件事儿，这是公司管理层共同的决定。你觉得他作为 CEO 能不知道这件事？还是你想着他是你表哥，准备去找他求情？别做梦了，你求谁都没用。我辛辛苦苦写代码，把公司做大了，他们想卸磨杀驴。承蒙公司高层信任，把这么重要的担子交给我，希望大家以后能齐心协力，让公司业绩再上一层楼。林初夏，你也知道我们技术部除了你，最低学历都是211大学。为了充分利用公司人力资源，你以后就负责给大家打杂。林初夏，听到没？除了技术，公司更需要的是像王强这样懂管理、有学历的综合性人才。王强，你是不是疯了？林老大可是你师傅，你让他打杂？王强，我记得你刚进公司的时候，连公司底层代码的逻辑都看不懂，是你求着拜我为师，让我手把手教你的吧？现在得势了，第一件事就是把我踩下去。林初夏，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我堂堂985高材生，会有你个中专生教？我那是不熟悉你写的那套落后的框架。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仗着基础代码是你写的，想让我们这些大学生来请教你，来满足你的虚荣心。大家有所不知，他林初夏在教我们他那套代码的时候，怕我们学得太快，顶替他的位置，所以一直留一手。大家也别怪他，毕竟只是一个中专生，格局小也是正常的。没想到林总监居然是这样的人，难怪他一个中专生能一直当总监，原来是这样。王强，你放屁！当初要不是林老大尽心尽力教你，你转正都转不了。整个技术部谁不知道，林老大从不藏私。你不就仗着他这套代码都交给你了，你才敢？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是收了他的好处才帮他说话。我现在是技术总监，
再敢抵嘴，直接开除！你真以为我这套代码你全部吃透了？林初夏，你是不是忘了，最近几个月公司的系统都是我在维护的，这么久没出问题，你觉得我吃透了吗？我知道你不开心，但那又怎么样？商场如战场，优胜劣汰，懂吗？中专生，我怕你最后连优胜劣汰的机会都没有，只能粉身碎骨。现在是上班时间，你不回工位去哪儿？走开，我去见周宇。你现在只是一个底层技术员，要见老板得先提交预约申请，排队等通知。就算我不是技术总监，也是持有公司20%原始股的创始人之一，见他还要预约。既然你非要去自取其辱，那就去吧。不过我可以告诉你，就算你跪下来给他磕头，总监的位子也保不住。都别看了，赶紧干活！我告诉你们，明天资方要来签署投资协议，有了这笔钱，公司马上就能上市。谁要是敢在这个节骨眼上掉链子，我让他吃不了兜着走。李总，你把心放进肚子里，等明天谭总8000万的投资款一进来，咱们的资金链彻底盘活，马上启动上市流程。到时候你手里的股份闭着眼也能翻10倍。林总，您现在要见周总，得先预约啊。林总，你的功劳大家都看在眼里，但撤销你职务的通报是周总亲自下发的，你现在进去找他也没用。谢谢你，我不让你为难，你帮我通报一声就行。你怎么做事的？初夏就算现在不是总监，也是咱们公司的创始人和大功臣，他来见我还需要预约吗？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对不起，周总。初夏呀，手下人不懂事，刚才的冲突别往心里去。来，进来说。初夏，你也知道，上市公司高管团队的履历是要公开给全国股民看的。如果竞争对手拿你的学历做文章，公司的股价会暴跌，撤你职的事，哥也是没办法。不过你放心，虽然做不了总监，但你还可以继续在公司上班，而且按照大学生的标准给你开工资，1个月8000。所以我还要谢谢周总收留我。初夏，我知道你心里肯定不舒服，但你想想，凭你的学历去外面的大厂，别说1个月8000，连面试机会都没有，公司这也算关照你了。听见没，林初夏？要不是宇哥念着你是他表妹，谁能给你开这么高的工资啊？你以后可得知道感恩。当初我在其他公司月薪15000，你开3000一个月，求我来给你帮忙，我念着亲情来了。现在公司靠着我写的代码做大了，你卸磨杀驴，还让我感恩？哎呦喂，真是笑死我了！一个中专生还开15000，你怎么不吹你月薪100万呢？吹牛也不打草稿。初夏，话不能这么说。当初辞职来公司上班是你自愿的，而且公司能做大，除了你敲的那点代码，主要还是靠我在外面跑断腿谈下来的业务，以及对公司的全盘管理。所以，你不能只想到自己，看不到别人的付出，开口闭口就把功劳往自己身上揽。好，一切都是我自愿的，总监的位子我也不要了。当初你说为了方便你管理公司，代持了我的股份，现在把股份还给我吧。初夏，这就是我不让你参与公司管理的原因，你对商业简直一窍不通。你自己好好看看吧，你现在压根没有公司任何股份。一旦隐名股东因为各种自身原因被公司撤销高管职务，视为无法继续为公司创造核心价值，触发强制回购条款，我有权以1亿元人民币的价格无偿回收你名下所有的代持股份。所以你故意让公司用学历的借口撤我的职，就
就是为了合法合规的吞掉我的股份，让我6年的努力一场空。以前倒是没看出来，你这么能算计。初夏，明明就是你自己学历和能力不足，你为什么就不能正视自己的问题，一定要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说难听点，写代码的花点钱哪里都能找到，让你拿这么多股份，我怎么服众？刚就跟你说了吧，一个中专生配拿股份，简直没有一点自知之明啊！初夏，这些股份是要分给公司其他重要岗位的员工的，作为公司的一员，希望你也能体谅我做的决定。你知道我为什么会这么容易就被你钻了空子吗？一来是因为我们从小一起长大，我信任你；二来我确实学历低，除了会写代码，完全不懂你们这些肮脏的法律陷阱。初夏，如果你非要觉得是我故意陷害你，我也没办法，我只能跟你说，珍惜这份工作吧，好好干，哪怕学历不足，哥以后也不会亏待你。但是周宇，你知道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吗？因为别人要是敢算计我，我有把握让他滴血不剩，连本带利的还回来。林初夏，我知道你不甘心，但又怎么样？在一个马上要上市的公司面前，你一个中专生能献计什么了？初夏，哥念旧情给了你饭碗，你可别想着在公司捣乱，要不然就算是我是老板也保不住你。好了，出去上班吧，别想那些有的没的。老公，我说什么来着？就算撤了他的职，吞了他的股份，他也不敢说半个字，要不然他以后连工作都找不到。你弟到底把他的技术学到位没有？我怕他到时候会暗中搞破坏。哎呀，你放心，名牌大学的高材生还比不上他一个中专生，这几个月不一点问题没出。你呀，就是太心软，都说找了个理由开除他，你不听，现在又担心他搞破坏。你懂什么？他好歹也是创始人之一，我在这个节骨眼开除他，队伍就不好带了。你以为就你想的多？我早已经跟我弟交代过了，以后就让林初夏去打杂，不让他接触公司任何核心的东西，他掀不起风浪。还是你想的周到。钱总监来了，你的破烂我给你收好了，外边靠厕所那个工位空着，你以后就坐那里办公。林初夏，你应该很好奇为什么公司会让我当技术总监吧？因为周总是我亲姐夫，比你是个表妹亲，所以这个位子早就注定是我的了。那就祝你坐稳这个位子，别摔下来的时候摔死了。你现在也就只能无能狂吠了。老大，你真就这么忍了？他们这摆明了是卸磨杀驴啊！就是，连办公室都抢了，太不要脸了！干什么？上班时间在这聊天？要是不想干了，就马上卷铺盖走人！公司不养闲人和废物！明天上午10点是谭总的投资签约会，我就设定9点50让公司系统全面崩盘，到时候看你们还怎么上市。林初夏，去楼下帮我买杯咖啡。我从今天开始请年假3天。请假？想闹情绪让别人关注你，还是以为这个时候请假能威胁到谁？想凸显你的重要性？我只是来通知你一声，就算你不批，我也会休假。他请假了更好，不用防着他暗中搞破坏。我现在就给你批！告诉你林初夏，没了你，公司只会变得更好，最好以后都别来了。要不是等着看你们好戏，我现在就是辞职，而不是请假。李律师，林小姐，有什么吩咐？我怀疑周宇利用代持合同，背着我套现了巨额资金，并转移到了私人账户。我需要知道他和他的家人具
具体有多少资产？好，明天给您清单。好，顺便准备一份追回股权折现的合同，金额嘛，往他破产的极限算。周宇，我说过，吃了我的，我会让你连本带利吐出来。初夏，今天不是休年假吗？怎么不多睡会儿？我等下出去有点事。休个年假也不消停。等你们公司上市了，你可不能再没日夜的工作了，赶紧把终身大事解决了。周宇都马上要结婚了，他这婚能不能结可不一定了。闺女自己有主意，你就别操这么多心了。怎么，我就她一个闺女，还不能操心她的事儿了？好了妈，等忙完这段时间，我就去找个男朋友。这还差不多。周宇那边的好戏也快开场了。大家手里的活儿都给我盯紧了，今天是公司上市前最重要的一次融资，谁要是敢在这个节骨眼上出任何一点系统 bug， 别怪我翻脸不认人。王总监，技术部这边确定没问题吧？谭总最看重的就是咱们这套系统。周总，昨天晚上我已经把代码全部过了一遍，绝对不可能出任何问题。就是啊，老公，他出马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这不比那个连英语都看不懂的中专生强10000倍。好，好，走，跟我去大厅迎财神。都给我打起精神来！谭总，一路辛苦了。周总客气了，大家时间宝贵，赶紧上去谈正事吧。好好好，谭总真是雷厉风行，我带您去会议室。谭总，我们公司的系统您这边也检查过了，只要您签了这个字，我保证最少有10几倍的回报。你们公司的技术我还是信得过的，既然双方都没问题，那我就签了。谭总英明！什么？被摧毁？周总，我们做过背调，环宇科技的代码在业内一直是最稳定的，现在这是怎么回事？谭总，您别急，可能是网络波动，我马上让人解决。快去把系统恢复好。好，谭总放心，我马上处理好。怎么没看见林总监？你们的系统不是他负责的吗？林初夏，他毕竟是中专学历，有些跟不上公司发展的脚步了，现在已经降职成了普通技术员。刚刚出去那个才是我们现任技术总监985的技术大牛。看来是把真神供出去，留了一堆笨蛋。这样也好，挖人的机会来了。谭总，您看要不先把字签了，一点小问题不影响大局。不急，等你们这位技术大牛把问题解决了再说。怎么会这样？之前从来没出现过这种问题。该死的林初夏，肯定是他故意留了一手，想让我在关键时刻出丑。你们都是死人啊！赶紧去修复系统。您可是技术总监，您都搞不定，我们这些打杂的哪看得懂这么高级的代码啊？有的人不是总觉得自己把这套系统吃透了吗？怎么现在还要求助别人？废物！一群废物！公司要你们有什么用？王强，到底怎么回事？谭总还在里面等着呢，还有多久能修好？周总，我现在还没找出问题在哪儿，时间也不确定。当初是你口口声声说这套代码所有问题都能搞定，现在告诉我连问题在哪儿都找不到。周总，这事跟我没关系啊。林初夏以前从来没跟我说过系统会出这种问题，他肯定是故意的，想在今天这种最关键的时候搞破坏。老公，王倩说的没错，这事肯定是林初夏搞的鬼，要不然怎么可能他刚被撤职，系统就出问题？分明就是他故意害我们。这个吃里扒外的白眼狼，他人呢？马上让他滚过来解决。他请年假了。
什么？他这个时候请假，谁给他批的？我怕他今天会背地里捣乱，就直接给他批了。林总监居然在这个时候请年假了，该不会是你们做了什么让他寒心的事，把他逼走了吧？谭总，我们公司对每个员工都公平公正，不存在把人逼走的事儿。他只是正好今天有事请假了。您放心，只要我给他打电话，他马上就会回来解决问题。谭总，林初夏虽然学历低，但我们公司给他的待遇在行业里都算好的。知道公司有事，他肯定会第一时间回来解决。你再稍等一下。行，那我再等等。喂，是不是你在系统里动了手脚？你现在马上回来把系统恢复，谭总还在等着签约。周总真会开玩笑，系统出了问题，你去找公司的技术总监和大学生啊，找我一个打杂的中专生有什么用呢？我还有事儿，先挂了。初夏，我知道你对之前的事有意见，但我都跟你解释过了，那都是你自己的原因造成的，你怎么就不能理解理解，非要在这个时候不分轻重的闹情绪？周宇，我以前怎么就没发现你这么虚伪？说这些话你不觉得恶心吗？还是说在你眼里，我这个中专生比傻子还好骗？林初夏，不管怎么说，你都是公司的员工，我现在命令你马上取消休假，回公司上班，否则别怪我开除你。周总，我的年假申请公司已经批过了，我有权休完，至于开除，随你便。贱人，竟然敢挂我电话！周总，林总监怎么说？什么时候回公司？谭总，他现在有点急事走不开，要不咱们先把协议签了，等他晚点回公司把系统恢复也是一样的。这个时候林初夏居然都不回来，看来是跟周宇彻底离心了。周总，签协议的事不急，我还有事，就先走一步了。哎，谭总，您别急，我一定会想办法。林初夏那边怎么说？什么时候回来？他说他在休假，不回来。这个贱人，公司养了他这么久，居然在关键的时候背刺公司。周总，他分明是知道这次签约对公司的重要性，所以故意做手脚来拿捏你。要不是你这个废物骗我说你技术没问题，我至于会被他拿捏？我告诉你，不管你用什么办法，马上给我把林初夏给叫回来，把系统修复好，要不然你也给我滚蛋！昨天卸磨杀驴的时候，一个比一个嚣张，现在知道后悔了，晚了。公司真是瞎了眼，让一个这样的草包当技术总监。你们还不知道吧？听说王强是王倩的弟弟，周总的小舅子。难怪这种任人唯亲的公司，等着倒闭吧。姐，现在怎么办？我之前都这样对林初夏了，还怎么可能叫他回来啊？林初夏，今天让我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人，你给我等着！林总监，你这次应该是彻底准备离职了吧？我的大门可是随时为你敞开的。让谭总见笑了，离职是肯定的。不过在走之前，我得拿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以后有合作的机会，我肯定第一个联系谭总。好，有魄力，林小姐。如果有什么需要动用我的法务和资源的地方，随时开口。这个周宇，以前还以为是个人物，哼，没想到是烂泥扶不上墙。林小姐，查清楚了，周宇在之前欢宇科技 A 轮和 B 轮融资的时候，他利用贷合同套现了4000万，给他父母和未婚妻都买了房子车子，私人账户里还有大量的现金理财。当初跟我哭穷，说公司还在发展，不能套现，让我拿几千块底薪，自己却偷偷套了这么多钱。这份是按照您的要求起草的追索和股份收购协议，金额定在了他名下所有流动资产和不动产抵押的总和。辛苦了。哎，李总，哎，您听我解释，今天签约会只是个小意外，您放心，我一定会马上解决。哎，好。周总，林初夏人呢？他什么时候滚回来修复系统？他把我拉黑了，我联系不上他。废物！废物！老子要被你害死了！你疯了！这分
明就是林初夏在陷害我们，你凭什么打我弟？要不是你天天吹枕头风，让我把你这废物弟弟扶上位，今天的钱远能花。老公，你冷静点，现在最关键的是让林初夏回来把系统修复好。那贱人电话都不接，难道让我去给他下跪？下跪？他一个中专生也配？老公，你想，当初你哭穷卖惨，他宁愿辞了15000的工作，拿3000工资也过来帮你，这说明他重感情好拿捏。这次无非是觉得没面子，想闹闹脾气，把面子找回来。你的意思是，对付这种养不熟的狗，打完之后得扔根骨头，只要你给他加点工资，施舍个副总监的虚职，他还不感恩戴德的继续回来卖命。你们两家不是一直关系很好吗？你叫上你爸妈还有奶奶一起去找他，他还敢不答应？奶奶，你说的对，我不信他敢当着这么多亲戚的面撕破脸皮。走，去接人，然后去林初夏家。林初夏，开门！来了来了。妈，嫂子，你们这是怎么了？初夏正在休息。他还有脸休息？看看你们教的好女儿！我孙子给他饭吃，他居然在公司拿几千万投资的节骨眼下毒，他要毁了我们老周家！下毒？妈，周宇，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初夏为了工作，天天加班到凌晨，胃病都熬出来了，怎么可能害周宇？周宇都跟我们说了，本来公司今天可以拿一笔8000万的投资，拿到之后就准备上市，结果你们的好女儿故意让公司的系统崩溃，导致投资没拿到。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初夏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姑妈，公司的核心代码只有他能碰，不是他还能有谁？他就因为正常人事调动对我心生不满，故意想把公司搞黄。听听，要不是我孙子心善收留他个中专生，他早去打螺丝了。现在居然恩将仇报，简直畜生不如！今天他要是不把电脑修好，我饶不了他！我们家可是要马上成为豪门的，要是被你们搅黄了，我跟你们没完！二妹，周宇公司的事儿耽误不得，上市之后你们也能沾光，赶紧去把初夏叫出来，去公司把系统恢复好。吵够了吗？你怎么跟长辈说话的？你还有没有家教？外婆、舅舅、舅妈，我们两家之前关系一直还不错。我理解你们在天大的财富前面不念亲情，但你们在指责我之前，起码要搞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吧。什么来龙去脉？分明就是你这个白眼狼想让你表哥的公司破产。就是，你自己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儿，还好意思说我们不念亲情？初夏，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在公司没日没夜的打拼了6年，眼看公司靠着我写的代码要上市了，他周宇不仅撤掉我技术总监的职位，还在合同里埋雷，把我20%的原始股份1元钱强制抢走。我6年的付出换来的是周宇成为豪门，而我一无所有。周宇，你可是初夏的亲表哥呀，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啊？畜生！姑妈，别听他一面之词，我撤他的职，收回他的股份，都是因为他学历不足，按照公司制度来的，跟我没关系。你这个白眼狼，明明都是你自己的原因，居然还反咬一口怪在我儿子头上。这么多年我白疼你了。初夏，虽然你忘恩负义，但我当哥的也不跟你计较。只要你现在回公司解决系统问题，我马上说服公司其他股东，任命你为技术部副总监，工资给你加到1万。现在大厂的保安都是本科起步，也就你表哥不跟你计较，让你一个中专生当准上市副总监，月入过万，以后记得要感恩。林初夏，你连个亲兄弟都没有，以后遇到事还不得指望表哥帮扶？现在他不计前嫌，你还端什么臭架子？赶紧跟他回公司！我要是指望他帮扶，我最后怕是连骨头渣子都不会剩。这副总监的头衔留着给你们周家当传家宝吧，我不稀罕。至于那个破系统，我也不可能修。你再说一遍！我再说100遍也是一样的。你这个小畜生，要不是周宇给你开高薪，你们家能在城里买房过好日子？翅膀硬了，想翻脸不认人了。高薪？哎，初夏，周宇说每个月给你发好几万，你就算不看在钱的份上，大家亲情一场，你就帮他这一次吧。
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第1年，他跟我哭穷，说创业艰难，每个月给我3000，在江城这种地方，连租房和吃饭都不够。后面公司有了起色，他给我涨到了6000，但公司的前台小妹工资都在7、8千以上。我一个技术总监，拿着最低的底薪，干着公司最核心的活，要不是我在外面疯狂接私活，做外包维持生计，我早就被他这个好表哥给活活饿死了。你们现在跟我说我靠他过上好日子，周宇，这种谎话你编出来，半夜不怕鬼敲门吗？你简直欺人太甚！初夏，凭你的学历，工资本来是不能发这么高的，是我力排众议给你争取来的。我跟别人说每个月给你发几万，也是怕你这个技术总监在外面没有面子。我早就说了，他就是喂不熟的白眼狼，别人对他好，最后还要反咬一口。明明是你自己没本事，还反过来怪你表哥。我们家怎么就出了你这个忘恩负义的小畜生？你一个中专生，拿这么多工资都要烧高香了，居然还有脸说是自己接私活赚的钱？我看分明就是你贪污了公司的钱，你最好把我儿子的钱吐出来，要不然跟你没完。没错，肯定是这样。林初夏，我现在就代表公司警告你，你要是今天不把系统修好，我们环宇科技法务部明天就正式起诉你，让你牢底坐穿。对，起诉他，让他坐牢。你们太欺负人了！我不信我女儿会做出这样的事，你们尽管去起诉。初夏，听舅一句劝，今天先帮你表哥把公司的事儿解决了，其他的事儿我们以后再说。你要是吃了亏，舅舅给你做主，行吗？舅舅，你从小最疼我，如果是别的事，我肯定答应你，但是这件事不行。你这个丧良心的东西，我今天打死你！妈，初夏也是您的亲外孙女啊！外婆，你打吧，打完我们之间的情分就尽了。我才没有这种铁石心肠，连自己家人都要算计的外孙女！妈，别打了，初夏也是你的亲外孙女儿啊，你怎么下得去这么重的手？我没有这种白眼狼外孙女，她要是还有点良心，就不会算计陷害她亲表哥。外婆，你从小就偏心周宇，说他才是周家的根，这我能理解，也一直忍着。但是你不分青红皂白，为了周宇的利益，连事情真相都不问就动手打我。今天你这一拐杖，我们之间的祖孙情分算是彻底断了。你个小畜生，你敢不认我？我怕我今天认了你，改天周宇再诬陷我什么莫须有的罪名，你会为了你的好孙子直接一拐杖把我打死。你听听，这是人说的话吗？自己做错了事还咒长辈，简直是丧门星，大逆不道！造孽啊，真是造孽啊！林初夏，你为了闹脾气，居然连一点亲情都不顾，你到底还有没有点人性？哼，周宇，我跟你念亲情的时候，你满脑子想的都是怎么算计我，现在算计不到了，你又想跟我讲亲情，还把长辈叫过来，想用亲情来绑架我。你真觉得全天下就你一个聪明人，别人都是供你吸血的傻子？你胡说八道！我那是公司正常的制度调整，是你自己心胸狭隘，伺机报复。周宇，每次我以为你的无耻和恶心已经到了底线的时候，你总能再次刷新我的认知。也对，毕竟我们以前的亲情从来没有经历过金钱的考验，我不了解真正的你也算正常。你个烂了心肝的东西，居然敢这么骂你表哥！你小心遭报应！老公，这现在软硬不吃，我们该怎么办啊？行，林初夏，算你狠，咱们今天不谈亲情，谈条件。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去公司修复系统？很简单，把这份协议签了，支付4500万，钱到账，系统立马恢复。哎呦喂！这个丧尽天良的畜生，居然敢抢他表哥的
这是要逼死我们老周家！4500万，你穷疯了吧？我告诉你，我家的钱就算拿去喂狗，也绝对不会给你这个小贱人1分。初夏呀，你这要求确实太过分了。大家毕竟是一家人，打断骨头连着筋，事情不能做得这么过。你这是敲诈，你这是勒索！我要报警抓你！我要报警抓你！好你个林初夏，连合同都早就准备好了，分明是从一开始就算计我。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算计我的？应该是6年前签代持协议的时候吧。跟你比，我这才哪到哪儿？条件我开出来了，不答应，门在那边，好走不送。你以为就你一个中专生懂代码？老子有的是钱，就不信找不到比你厉害的人。咱们走！你个小贱人，你给我等着！初夏，你在公司受了这么大的委屈，怎么都不跟爸妈说啊？都怪妈没本事，没能保护好你。妈，我不委屈，真的。他们拿走我的东西，我会连本带利全部拿回来。可是你要那么多钱，要是周宇他们真的拿不出来，公司黄了，那以后2家就真的彻底没法往来了。妈，是周宇先不仁的，而且外婆他们今天的态度你也看到了，在金钱面前，他们根本没把我们当过一家人。行了，别管那么多了。孩子大了，有自己的想法和主见，咱们帮不上忙就别给他添乱了。可毕竟那是我亲妈和亲哥。那初夏还是你亲闺女，难道你就看着她被人欺负？妈，先别多想了，顺其自然吧。周宇以为没了他那个破平台，我连工作都找不到，但他不知道。我早已在暗中建起了远超这个时代的新一代系统。4500万，那只是买断过去的账单，真正的降维打击才刚刚开始。李总，您放心，我们的技术团队正在全力抢修。喂，妈的！老公，你别生气了，那些客户就是大惊小怪。王强已经去找他的同学帮忙了，到时候等系统修复好，有这些人求我们的时候。周总，银行那边在催我们补期流水，不然明天就要抽贷了。还有几位投资人也发了追责律师函。催，就知道催！都怪林初夏那个贱人。其实，如果是林老大在，肯定不会出这种事了。你算什么东西？也敢在这里帮那个贱人说话？给我滚出去！王强找的人呢？他再不给我把问题解决，就给我滚蛋！姐夫，别慌，救星来了！这位是我在985的同门学长，国内顶尖大厂的高级架构师。就咱们系统那点小 bug， 学长说轻松搞定。哎呀，你好，这件事就麻烦你了。周总，你放心，你们公司的系统我大概看了下，修复起来很简单。那就好。看吧，老公，我就说林初夏那个中专生能有多厉害，以后一定要让他跪下求我们。老大，你可算来了，接下来怎么打算？要不自己单干吧？只要你一句话，我马上跟着你走。我也跟你走。这破公司，这破气，我是一天都不想受了。算我一个。还有我。我确实准备自己创业了，今天来就是来办离职手续的，顺便收拾一下私人物品。如果大家看得起我，可以跟我一起去新公司，工资加20%。哇！太好了，老大，我这就去写辞职信。哟，
这不是前技术总监吗？怎么知道公司现在找到能修复系统牛人了，怕自己没了用武之地，想舔着脸来解决问题了？哼，我告诉你，晚了！看到没？这可是大厂出来的真正大牛，等他把系统修好，连跪下来求我们的机会都没有。哼，学长，麻烦你了。哼，我舔着脸回来，还跪下来求你们。唉，果然是物以类聚啊，脑残找脑残。我是来办离职的，申请已经提交了。离职？你想得美！林初夏，你故意在公司核心代码里动手脚，给公司带来了不可估量的巨大损失。经过公司决定，现在正式开除林初夏，还要在全行业通报他的恶劣行为，让他这个中专生以后再在这个圈子里连个扫厕所的工作都找不到。开除我，全行业封杀，你信不信？用不了多久，你们不仅不会开除我，还会乖乖的把我的辞职申请给批了。林初夏，你是不是脑子坏掉了？你以为你是谁啊？林初夏，王总监刚刚说的就是公司的决定，这事要怪就怪你自己太贪得无厌，太嚣张跋扈。你这对狗男女简直欺人太甚！明明是你们卸磨杀驴，还在这里倒打一耙。公司能有今天，全靠林老大一个人扛着，你们算什么东西？老子不干了！对，老子也不干了。这破公司待着都嫌恶心。反了你们了！谁要是敢走，以后别想再回来！滚！都给我滚！你们这群废物，真以为自己很重要？我马上就叫我大学的校友过来，他们随便一个，比你们这群垃圾强10000倍！物以类聚，就你这连底层代码都看不明白的废物，能搅了什么垃圾？我们就等着看你们公司怎么破产！你他妈说什么？别跟他们废话，狗咬人，人总不能咬回去。我们走。这不可能！这套代码看着简单，但上手之后才发现里面的底层逻辑太超前了，像一活着的防御迷宫，我解不开。你不是大厂的高级架构师吗？怎么连一个中专生写的代码都搞不定？中专生？你说这种超越市面主流框架至少10年的神级代码，居然是中专生写的？大神，这代码就是您写的吧？这莫比乌斯防御环的构思简直是天才啊！求您收我为徒吧，我想拜您为师啊！学长，你疯了吗？你堂堂985大牛，大厂高管，你要拜一个中专生为师？你懂个屁呀！你水平太菜，根本看不出这只代码里蕴含的恐怖算力。这已经不是技术了，这是艺术啊！求您收我为徒吧，我想拜您为师。没兴趣，让开。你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废物，老子被你害死了！初夏，刚刚王倩说开除你只是一句玩笑话，我决定。周总，收起你这套恶心的说辞吧，钱不到位，我不可能帮你。王倩，把你名下那套房子抵押了，还有那些包，全给我拿去卖了换钱。老公，你这是准备凑钱给林初夏那个贱人？你疯了！不行，我绝对不同意。凭什么把我的钱给他？不给他钱，难道你去修那个破系统？不修好系统，公司马上就得破产清算。
我们都得去大街上要饭。可是那些东西你已经送给我了。要不是你天天吹枕头风，让你这个废物弟弟上位去抢林初夏的位置，老子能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老婆，你听我说，只要咱们凑够钱，让林初夏把系统恢复，公司马上就能上市。到时候我给你买10套房子，买1屋子的限量版包包，好不好？那好吧。妈，奶奶，求求你们把这套别墅抵押了吧！只要凑够4500万给初夏，公司就能活过来了。打死我也不同意！那是我们老周家的养老房，凭什么拿去给那个丧门星？就是啊，这个白眼狼居然抢表哥的钱，也不怕被雷劈死！妈，奶奶，就当是暂时的，马上就能赎回来。如果不抵押，公司倒闭了，咱们家就全完了，什么豪门梦都没了。只要公司上市，这点钱算什么？好，这次就先便宜那个小畜生，吃了我们家的以后，一定要让他连本带利吐出来。这是4500万，但你必须签了这份协议，保证以后这套系统永远不出任何问题。你们把这2份合同签了，再把我的离职申请批了。好了，系统锁死已经解除，你们现在可以去查验了。姐夫，系统彻底恢复了，彻底正常了。初夏，以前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不过哥通过这件事才真正意识到你的厉害。你看咱们公司前景无限，不如这样，你把这4500万投进公司，哥直接给你算干股。公司一上市，你这笔钱能翻10倍，到时候咱们一家人一起发财。就是啊，初夏，也就是宇哥大度，不跟你计较。你一个中专生，拿着这么多钱出去，迟早被人骗光，还不如跟着宇哥有肉吃。换其他人可没这样的机会。周宇，你是不是真的有妄想症？拿着一个随时会被时代淘汰的旧系统，加上你这么个背信弃义的老板，你真觉得你们还能上市？你少在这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中专生就是中专生，一点格局都没有。你不逃，有的是人抢着逃。初夏，既然你这么不识抬举，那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资本的青睐。我现在就给谭总打电话，让他明天就来签约。谭总啊，我们系统彻底修好了，比以前更强。您看，明天我们把投资合同签了。周总，不好意思，我已经找到了更合适的投资项目，暂时不考虑投资贵公司了。老公，你别慌，咱们手里有这么好的系统，还怕找不到资方吗？有的是人排队给咱们送钱，姓谭的不投，那是他有眼无珠，是他的损失。对，你说的对，我马上联系其他资方，老子就不信这个邪了。既然你这么想找投资人，我就成全你们。妈，怎么了？初夏，你外婆和你舅妈刚才来过了，他们大吵大闹，说你是个骗子，骗了周宇的钱，还指着我的鼻子骂，说你要是不把钱吐出来，以后就跟咱们家断绝关系。妈，那你是怎么想的？我能怎么想？她毕竟是我亲妈呀。这要是真的断绝关系，我以后下去了怎么面对你外公啊？妈，那笔钱是我应得的，我要拿来自己创业，1分都不会还。至于外婆那边，我不阻止你尽孝。至于他们接不接受，还要不要认你这个女儿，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我们问心无愧就好。
好，妈听你的。张总，这杯我干了。那咱们投资的事儿，周总啊，你们公司的系统我早就听说过了，在行业里确实算是有名气的，架构很稳，投资的事儿好说好说啊。哼，林初夏，你个贱人！就算你拿走了4500万又怎样？等公司拿到张总的投资成功上市，我要把你彻底踩在脚下。我操，太牛了！这数据抗压能力比咱们在华宇做的那套老系统快了整整10倍。老大，这简直是降维打击！这套系统一旦推向市场，绝对能横扫整个行业。华宇科技那套破烂连给咱们提鞋都不配。辛苦大家了，这段时间连轴转，系统测试完美通过。小林，去把场馆定下来。3天后，我们召开初夏 1.0 系统的新产品发布会，把业内所有的头部客户和风投机构的邀请函都发出去。好的，林总，我马上去办。谭总，3天后我们公司的发布会，您一定要赏光啊！林总的星座面试，我谭某人就算推掉几千万的生意，也必须到场。我可是迫不及待要看你大杀四方了。张总，这附加的对赌协议是不是太严苛了？您投资5000万，环宇科技如果1年内完不成上市业绩，不仅要赔偿1个亿，连公司的系统核心版权都要无偿赔给贵公司。怎么？周总在酒桌上不是还说你们系统天下无敌，马上就能纳斯达克敲钟吗？难道你对自己公司的实力没信心？老公，你犹豫什么呀？有了这5000万，咱们马上就能运作上市了，不可能会输啊！就是啊，周总，咱们系统现在稳的一批，不可能出意外，快签啊！好，张总，我签。蠢货，真以为钱是那么好拿的？王强，你那边技术部招人的事办得怎么样了？咱们签了对赌，可不能出现半点意外啊！姐夫放心，我找的校友全都是业内的一把好手，随时可以到岗填补林初夏带走的那帮废物的空缺。老公，人事找好了，不过这些精英全都大厂在职，想要他们过来需要一笔签字费。一个人要20万签字费，10个人就是200万，这有点超出预算了吧？哎呀，老公，咱们刚刚拿了张总5000万的投资，马上就要上市成为大财阀了。这200万在上市面前就是9牛1毛的毛毛雨，你难道要在这种关键时刻为了这点小钱抠搜耽误大事吗？行吧，批了，马上去落实，让他们尽快就来报道。周总，券商和保荐中介团队已经在第1会议室等您了，说是来对接上市申报程序的。好，我马上过去。小强，你找的那些同学靠不靠谱？续报签字费的事，他们不会乱说吧？姐，你放心吧，我都给他们打点好了，一人拿了5万的封口费，谁也不会跟钱过不去。你记得把那150万洗出来之后分我一半啊。那就好，放心，不会少了你那份。要不是林初夏那个贱人卷走了4000多万，我也不至于日子过得紧巴巴，需要从公司捞钱。好在公司马上就要上市了，马上就要过豪门生活了。小林，发布会的场地和流程都对接的怎么样了？林总，场地选在了本市最高档的国际世贸展厅，现场的3D 全息投影已经布置完毕，行业内top 50的科技公司老总和风投机构邀请函已经全部发到他们手上了。做得很好，去忙吧。老大，怎么了？笑得这么猥琐？我刚跟华宇科技那边的前同事打听了，周宇这几天跟打了鸡血一样，正式启动上市程序了。那帮高管一个个激动的要死，都觉得马上要成千万富翁了。前同事还替你不值呢，说你辛辛苦苦打下的江山，全便宜了周宇。替我不值，没什么好不值的。可不是嘛！等咱们的发布会一开，华宇科技那套落后10年的破烂，谁还要啊？到时候他们的客户肯定跑一大半，没客户没流水，他那头就上市啊！所以
与其关注那些无关紧要的跳梁小丑，不如把精力放在咱们的产品上，去干活吧。得嘞，我这就去负责防御墙。周宇，你很快就会明白，环宇科技能有今天，靠的从来不是那套死板的代码，而是我林初夏这个人。周总，中介团队那边对咱们公司的财务和技术底座进行了初步盘账，他们说系统稳定性极佳，目前看来申报 IPO 没有任何大问题。好，太好了！通知各个部门，这几个月都给我把皮绷紧了，谁也不准在这个节骨眼上掉链子。只要顺利敲钟，所有管理层都有原始股。谢谢周总，我马上通知下去。老公，告诉你一个天大的笑话，简直能把人笑死。哦，什么笑话能把我们的总裁夫人笑成这样？你看，林初夏那个贱人，居然自己注册了一个叫什么初夏科技的破皮包公司，据说还研发了一套什么新系统，明天要在世贸大厅召开发布会呢。开公司，他一个连管理学1天都没学过的中专生，知道怎么注册税务，怎么搞工商吗？真以为开公司是菜市场买大白菜吗？可不是嘛，他这就是典型的穷人乍富，拿着从咱们这儿骗走的4500万，就不知道天高地厚了。这世界上要是随随便便敲2行代码就能当老板，还有人出来打工？等他把这些钱亏得底裤都不剩的时候，我倒要看看他还能不能像之前那么狂，到时候肯定还得像狗一样爬回来求咱们赏饭吃。这个白眼狼，老子让他把钱投进我公司，带他赚大钱，他不干，非要拿去开公司打水漂，真是活该穷一辈子。姐夫，不对啊，林初夏那贱人就算是开公司，他那个新系统是哪来的？这才刚离职几天啊，不可能临时开发出一套全新的底层架构吧？那么短的时间，神仙也敲不出多少行代码呀！他该不会是把咱们公司的核心代码偷走换个皮，就开公司了吧？不可能，当初他写这套代码的时候，版权署名和知识产权全都挂在环宇科技的名下。他要是敢偷取商用，法务部能把他告到内裤都赔掉，他还没这个胆子。那他这发布会到底要发布什么鬼东西？这还不简单，肯定是他这次被咱们扫地出门，觉得面子上挂不住，然后偷我们一些代码，拼凑了一个破烂系统开公司，还花钱租个场馆搞个噱头，想在业内装大佬，挽回点面子。老公，既然他敢办发布会，肯定邀请了不少同行，咱们明天要不要也去现场看看？不仅可以好好宣传他陷害公司的事，让他在整个行业混不下去，还能顺便在现场挖点客户过来。行，那就去看看。小强，明天你带上电脑跟我们一起去，给我好好查他的代码。只要发现有一项是跟咱们公司重合，老子当场就报警抓他。我要让这个贱人不仅倾家荡产，还要牢底坐穿。儿子，怎么样了？那个张总的投资款到了没有？妈，您就把心放进肚子里吧，投资全部到位。哎呦，老天爷保佑啊！咱们老周家终于熬出头了，以后咱们就是身价过亿的真豪门了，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只可惜呀，林初夏那个天打雷劈的小贱人，活活敲诈走了4500万。哎呀，想到那笔钱便宜了他，我这心口就疼得滴血。周瑜啊，那个死丫头最近在干什么？现在咱们缓过劲儿来了，有没有办法找律师把那笔钱给要回来啊？他拿着那笔钱自己开了个皮包公司，明天还要开发布会呢。这钱都不用我们去要，肯定很快就要被他亏掉。什么亏掉？他一个中专生离开了我这个平台，连工作都找不到，哪懂得怎么管公司？他的代码都有可能是偷的我公司的，不出半年肯定赔得精光。离了咱们周家，他就是一坨狗屎。等他把钱亏完，就只能去扫大街、洗厕所，简直犯了天了！敢偷我们老周家的东西去开公司，宁愿把钱亏给别人，也不愿意还给自己亲表哥。我现在就打电话，让这个黑心干的把钱吐出来。林初夏，你这个小贱人，宁愿把你表哥这里讹走的4000多万亏给外面的人，都不肯还给你表哥。外婆，这
这钱是周瑜买断代码和我推股的合法所得，是我自己的钱，我凭什么要转给他？你少跟我扯那些！周宇都跟我说了，你不仅讹钱，你开公司用的东西都是偷周宇的，你这是贼，是犯罪！你趁早把钱还回来，我们老周家还能饶你一次。偷东西，他周宇是这么跟您说的。外婆，麻烦您转告周宇，他要是觉得我偷了公司的东西，就带上律师去法院起诉我，别躲在长辈背后空口白牙的诬陷人。如果再让我听到这种诽谤，我不介意发律师函告他造谣。喂，挂我电话！反了，居然敢挂我电话！我就不信没人能治得了这个小贱人！喂，妈，你生养的好女儿居然偷自己表哥公司的东西去开公司！我告诉你，你马上让他把之前从周宇这里讹走的钱交出来，不然周宇告他去坐牢。妈，我相信我女儿不会偷东西，而且她说她的事自己做主，我也没办法管。好，你个吃里扒外的白眼狼，忘记是谁生你养你了是吧？你也让他把钱打水漂骗别人，也不肯让他还回来。既然你铁了心要帮那个小畜生，以后就当没我这个妈，我也全当你们全家都死绝了。妈，翠娥，算了吧。周宇现在公司也拉到投资了，上市在即，咱们就别去管初夏的事儿了。怎么说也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一家人。一家人？周振国，你是脑子进水了吧？他们林家为了钱，把咱们周宇逼到悬崖边上的时候，把咱们当过一家人。儿子，这口恶气妈咽不下去，你明天必须去他的发布会上闹，把他那个忘恩负义、偷鸡摸狗的丑事当着所有同行的面抖出去，直接让他那破公司一天都开不下去。这太绝了吧！真要把孩子往死里逼啊！绝？是他林初夏先把事儿做绝，不认我们这些亲戚的。乖孙，听你妈的，这个小贱人现在都已经这么目中无人了，万一这次瞎猫碰上死耗子，让他赚到了钱，以后尾巴还不得翘到天上去，还不得骑在咱们老周家头上拉屎拉尿？必须搞黄他！我让他这辈子都翻不了身，我让他穷的只能去公厕洗一辈子马桶，只有这样才能出我心里这口恶气。妈，奶奶，你们放心，明天我一定会亲自去现场，我保证他的发布会就是他彻底身败名裂的葬礼。妈，怎么了？怎么又哭了？你外婆今天打电话来了，说你偷了周宇公司的东西开公司，还说你要是再不把钱还回去，迟早亏得血本无归。她最后说，就当没我这个女儿，全当咱们家死绝了。周夏，那可是我亲妈呀，她怎么能说出这么绝情的话？妈，别哭了。在外婆的眼里，你这个亲生女儿的感情永远比不上周家的钱重要。对她来说，钱才是命，咱们都是可有可无的。初夏，你是不是真的拿那笔钱去开公司了？你没有经验，会不会……爸妈，你们放心，公司我确实开了，系统也是我自己一行一行全新敲出来的，不仅合法合规，而且绝对会比周宇做得好1000倍、10000倍。好，闺女，既然你决定了，爸支持你。爸跟你妈没啥本事，帮不了你什么大忙，只能尽量不给你添堵。你也别哭了，人家都不拿你当女儿，咱何必热脸贴冷屁股？过好咱们自己的日子比什么都强。妈，外界怎么说，别人怎么看，我一点都不在乎，我只在乎你们过得好不好。好，妈也想开了，以后咱们少跟他们来往。初夏，你好好做，干出个人样来，千万别让他们看了咱们的笑话。妈，你放心。哎呦喂，还遥遥领先呢，这牛皮都快吹上天了。虚张声势罢了。奇怪，赵总和李总他们怎么也来了？他们可是咱们的稳定客户，怎么会跑来参加一个破新公司的发布会？这还用想吗？肯定是林初夏那个贱人想背地里挖咱们的墙角呗。他也配抢我的客户？走，过去打招呼。哎呦，赵总、李总、黄总，真巧你们也来了呀！
周总啊，真巧啊！听说贵公司马上要赴美上市了，恭喜恭喜啊！嗨，都是承蒙各位老大哥关照，咱们合作这么多年了。如果对环宇科技的服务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随时跟我提，我一定让他们改进。环宇确实不错，不过如果这家初夏科技的系统真的像他们广告上宣传的性能那么逆天，那周总，你们环宇科技未来的压力就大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哦，周总怎么这么肯定？几位老总可能不知道，这家初夏科技的老板林初夏就是我公司的前技术总监。啊？他就一个中专生，你们指望一个中专生能写出什么跨时代的系统？前技术总监，周总，你的意思是林总监从你们环宇离职了？而且这家初夏科技是他创办的？没错，各位都是熟人，我也不怕家丑外扬。这个林初夏，因为学历和能力都跟不上公司的上市步伐，被我给撤了总监的位子。结果他不仅不知感恩，反而怀恨在心。走之前在我们的核心代码里做手脚，导致系统崩溃，差点给公司带来上亿的损失。而他自己居然转头就开新公司来抢我的客户。就是啊，几位老总，要不是我们环宇花大价钱请人修复了系统，差点就被他害死了。先不说他那中专学历能写出什么东西，就看他这恶劣的职业道德，谁敢跟他合作啊？林总监能力不足，开什么国际玩笑？华宇那个坚不可摧的底层地基，业内谁不知道全是他一个人敲出来的？这分明是某些人过河拆桥，卸磨杀驴啊！这周宇真是瞎了眼了，把真正的财神爷赶走，还到处泼脏水说人家坏话。我本来只是来看看热闹的，没想到这居然是林总监亲自操刀的，新公司差点就错过了。几位老总，你们这是怎么了？没什么，周总，我们先去找其他朋友聊聊。失陪。他们几个到底怎么回事？还能怎么回事？可能是他们看到广告，抱着期待而来，结果知道了林初夏的丑事，心里有落差，失望了呗。就是广告写的遥遥领先，等亮相之后，估计所有的人都会失望的跑光。谭总，他怎么会亲自来参加一个连产品性能都不确定的新公司的发布会？肯定是被林初夏这个贱人那夸大其词的虚假广告给骗过来的。这种大鳄最恨别人骗他了。咱们等会一定要当着谭总的面揭穿林初夏，让他永不翻身。先不急着揭穿，既然谭总来了，我再去跟他聊聊投资的事儿。谭总，真没想到能在这个地方碰见您。这种新公司的发布会，怎么还劳您大驾了？没事，过来看看。谭总，我们环宇的系统早就修好了，现在更是稳如泰山。你怎么就突然决定不投了呢？要不要再考虑一下？这是公司内部决定的，具体原因不方便告知。呸！业界还说他是投资天才，连我们这种潜力巨大的公司都不投，我看就是徒有虚名。老公，他不投是他的损失，等我们公司上市赚钱之后，他就知道什么叫打脸了。我怎么感觉有点不对劲啊？怎么来了这么多大佬？我们公司客户大部分都来了。老公，林初夏毕竟也是环宇前任技术总监，这些人说不定就是冲着环宇科技这块金字招牌来的。说到底，林初夏也是借了我们的势啊。也对，等下我就要告诉他们，林初夏跟我们环宇科技没有任何关系了。欢迎各位来到初夏科技的新产品发布会，我是创始人林初夏。装模作样，不知道的人还真以为有多厉害。就是，还租一个这么好的地方，现在爬得越高，等下就摔得越惨。好了，废话不多说，今天我们将向大家展示的不是一次常规的升级，而是一次真正跨时代的全新的初夏 1.0 算力系统。接下来请各位看大屏幕，我们将在现场进行最严苛的极限抗压与算力测试。测吧，等你测完，别人才更会知道我们环宇科技的厉害。
大家看到了，初夏 1.0 系统的抗压能力和底层算力，不仅完美解决了目前市面上所有的死锁痛点，并且是目前行业顶尖水平的10倍以上。好，太精彩了！这绝对是颠覆行业的技术。有了这个系统，市面上其他系统都要被淘汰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底层的逻辑运算怎么比我们寰宇的还要快这么多？这根本不是人能写出来的。完了，全完了！这套系统一出来，公司的那些老客户肯定要跑光，还拿什么上市？林总，太震撼了！我就知道，我绝对没有看错人。你在技术方面的天赋无人可及。各位，借着林总的宝地，我谭某人今天当场宣布一件事：谭氏将对初夏科技进行首轮领投，金额1个亿，并且我们将倾尽全力推广初夏 1.0 系统。老哥，你不厚道！林总，我们机构也投5000万，哦不，8000万，8000万，给我们留点份额。林总，我们公司出钱出资源，必须合作。凭什么？他一个中专生，凭什么能做出这么好的东西？姐夫，他不可能这么快写出这么逆天的系统，肯定用了我们公司的底层代码。对，一定是这样。不要被他骗了！你们都被骗了！林初夏就是一个中专生，怎么可能写出这样的系统？他绝对是偷了我们寰宇科技的核心代码。这就是一个小偷开的皮包公司。没错，他以前是寰宇科技的员工，因为能力不行被开除了。他现在拿着我们的东西出来招摇撞骗，你们给他投资就是在纵容犯罪。林总的代码不可能真的是偷的寰宇科技的吧？不一定，人家敢当场揭穿，说不定是有证据。周总，你是不是觉得全世界都跟你一样蠢？周总既然口口声声说我偷代码，那麻烦大家看清楚，这是初夏 1.0 系统的国家计算机软件著作权登记证书，以及底层架构的专利认证。这份架构和你们寰宇科技那套落后的破铜烂铁没有任何重合，拥有100%完全独立的知识产权。他周宇好歹也是一个老总，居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栽赃林总，差点被他骗了。穷人乍富，能有多大的格局和能力？无非就是知道公司的业务马上要被抢了，狗急跳墙。这怎么可能？他才离职几天，哪来的时间写出这么庞大的新代码？这不可能！周宇，你可真够不要脸的，拿自己那套落后的东西来碰瓷林总的新技术。各位，我就是寰宇科技的客户，实不相瞒，我们当初愿意跟寰宇合作，全都是看中林总监的技术，没想到这个蠢货居然把真正的技术大神给开除了，留下一群饭桶，现在还来诬陷林总。就是，真以为自己很牛逼，要不是看在林总的面子上，我们看都不会多看你这种人一眼。你们凭什么这样说我老公？开除林初夏是公司的决定，而且要不是我们公司培养了他，他能有今天？林初夏，你就是个忘恩负义的小人！见过不要脸的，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果然是物以类聚。林总，我现在正式宣布，马上解除跟寰宇科技的所有合作，换成初夏科技。对，我也解约。林总希望以后合作愉快啊！林总，算我一个。你们可是跟寰宇签了合同的，单方面解约要……前几天你们系统崩溃给我们带来的损失，我们看在林总的面子上没跟你们计较，现在想让我们赔钱，你以为我们公司法务是吃素的？老公，现在怎么办？完了，如果这些人都解约，寰宇科技马上就会变成一个负债累累的空壳。初夏，哥错了，哥真的知道错了。你原谅哥一次，带上这个系统回寰宇吧。只要你肯回来，技术总监还是你的。回去继续被你们以学历低为由贬为打杂的，好让你那个废物小舅子骑在头上耀武扬威。还是回去继续被你用代持合同的陷阱骗走我辛辛苦苦打拼下来的20%的股份。
各位同行，各位媒体朋友，今天既然这位好表哥主动找上门来，那我不妨让大家看清他的真面目。这位周总为了在上市前独吞我的心血，以我中专学历不配当高管为由，撤销我创始总监的职位，并且利用我不懂商业合同的隐藏条款，将我应得的股份1元钱强制收回。我6年的付出打了水漂，他现在看到我发布了新系统，又跑来求我回去。我想问问大家，天底下有这么便宜的事吗？这周宇真他妈不是东西！不请林总去打砸，连家的股份都骗走了。这种人简直畜生不如！建议整个行业封杀他和环宇科技。而且林总还是他的亲表妹，做这样的事也不怕断子绝孙。他老婆也不是个什么好东西，一副尖酸刻薄的小人样，给我们公司洗厕所都不配。周宇全让他当人事总监。林初夏，这么庞大复杂的全新系统，绝不是你离职后那几天能喜欢的，肯定是很早就在准备了。但你没有跟公司汇报，也没把系统交给公司，分明是早就想背叛公司，背叛我了。你说我算计你，你觉得你又能比我好到哪里去？林初夏，我老公说的对，这么复杂的系统肯定是你还在咱们环宇上班的时候写的。按照劳动法和公司规定，员工在职期间的研发成果全部属于环宇科技，你这是盗窃公司财产。你现在必须马上把系统交出来，否则我们就告到你倾家荡产。王倩，公司哪条法律规定员工下班时间自己在家用自己的私人电脑熬夜敲出来的，跟公司业务完全不重合的全新代码也属于公司？谁能证明是你回家写的，而不是在公司写的？王倩，我一个中专生不懂法，你一个大学生也不懂法吗？现在是你说我的代码是上班时间在公司写的，那就要你自己拿出证据来。妈的，老子活了几10年，还真没见过这么不要脸和恶心的人，一见就是俩。你们环宇要是改行，明目张胆的去抢劫，我们还能高看你们一眼。现在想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法去抢，那也要看自己有没有这个智商。黄总，你这说的什么话？人家要是有这个智商，还用得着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这套系统是我前几天才彻底完工的，本来是想作为上市礼物送给公司的，但是感谢你们提前让我发现了你们这对狗男女恶心至极的嘴脸，才没让我把这套价值连城的心血为了你们这2条白眼狼。保安，把这几个垃圾给我丢出去！放开我！林初夏，你不得好死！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你们干什么？你们……我自己走。让大家看笑话了，实在抱歉。不过谭总，咱们的投资合同，我可是会让我的律师团队一个字一个字的审哦。毕竟之前被某人给坑怕了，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啊！林总真是个妙人，你就是拿放大镜审都没有问题。我们谭氏的合同绝对光明正大，绝不干那种下三滥的勾当。林总威武，谭总大气。林初夏，你这个贱人，抢了我的客户就算了，还这样羞辱我，你给我等着！老公，现在怎么办啊？还能怎么办？他林初夏的系统虽然好，但也不可能抢了整个市场。马上让市场部去多找客户。你马上回去带着技术部升级系统。金峰，升级开发系统可是要钱的。账户上不是还有张总投的几千万？哼，我就不信林初夏一个中专生能搞出来的系统，我们搞不出来。迟早有一天，我要把他踩在脚下。喂，小李，怎么了？周总，不好了！初夏科技的系统发布之后爆火了，银行那边的风控部门直接判定我们的公司存在重大市场风险，刚才下达了强制抽贷通知，咱们账上1分钱都没了。你说什么？1分钱都没了？还有，刚才不到10分钟，
公司所有的老客户疯狂打电话来，要求立刻解约。券商和中介团队那边也刚刚发来通知，咱们赴美上市的计划全面终止了。周总，咱们公司完了！贱人，老子几年的心血全被他毁了！老公，到底发生什么事了？你别吓我！还能怎么了？公司被那个贱人害死了，银行抽贷，上市黄了。我们现在不仅一无所有，全都要背上巨额债务。姐，怎么办？你也有公司的股份，要不趁着追债的还没找上门，赶紧跑路吧，不然到时候肯定被周宇连累死。跑？往哪跑？为了凑到4500万，我的房子、车子、包包，不是被周宇逼着抵押了，就是卖了。现在跑路，我就一无所有了。我不甘心。老公，既然林初夏不让我们好过，那我们也不能让他好过。你有什么办法？想办法把他那个新系统的代码搞到手，然后找人破解重写，咱们就还有翻身的资本。到时候再找机会踩死他。搞到手？怎么搞？我们跟他现在闹成这样，怕是连他公司的大门都进不去。咱们是进不去，但你忘了，当初林初夏走的时候，可是带走了一批咱们环宇的老员工啊。那些人都是出来打工赚钱的，人为财死，鸟为食亡。只要咱们舍得花重金，还怕找不到人帮我们把代码偷出来？没错，只要拿到他的代码，就能东山再起。姐夫，姐，这么做如果被抓到了，是要坐牢的。只要我们做得隐蔽一点，怎么可能被发现？就是，这件事交给你去吧。技术部走掉的那帮人都是你的旧同事，你对他们比较了解，最合适去做这件事。只要找一个比较缺钱的作为突破口，肯定能成功。姐，我不行，万一被抓到了。王强，姐夫这些年对你不错吧？而且这件事说到底也是为了让你当上技术总监才导致的。现在让你做点小事儿，你还不愿意？姐，我真不想做这种事。你要是不去，等我以后破产做完了，我就把你虚报签字费、非法侵占公司财产的事说出来，到时候你一样逃不了。姐，我可是你亲弟弟，你怎么能……小强，你也别怪姐心狠，姐现在也没办法。而且刚刚都说了，只要做得隐蔽一点，就不可能被发现。你就当帮姐一次行吗？事成之后，我就让你姐夫给你公司10个点的股份，你以后下半辈子都不用愁了。好，姐，我一定把代码搞到手。你放心，我和你姐夫肯定不会亏待你。林总，大姐啊！今天咱们的发布会结束之后，市场反响彻底炸锅了。刚刚财务部那边发来确认消息，谭总牵头的2亿投资款已经1分不少的打进咱们的对公账户了。而且目前为止，有60多家公司跟我们签订了合作协议。不错，第一枪算彻底打响了。我让你派人暗中盯着周宇他们3个，安排的怎么样了？林总您放心，咱们雇的4家侦探24小时轮班盯着他们呢。他们去了哪里，见了什么人，甚至吃了什么外卖，全在我们的掌控之中。很好，他们自私、贪婪且毫无底线，走投无路之下，绝对不会善罢甘休，很可能会狗急跳墙。林总，您的意思是他们会对咱们公司下手？不一定，但是多做一手准备总是没错的。行，有任何消息，我马上通知您。老哥，咱们以前在环宇技术部的时候，关系还算可以。我知道最近你家里老人生了重病，还在 ICU 里躺着，每天的医药费是个无底洞，你急用钱，对吧？王总监，你要我干什么？违法犯罪的事儿，我可绝对不能干啊！老哥，你想多了，什么违法犯罪，就是帮兄弟一个微不足道的小忙。事成之后，这里面的50万现金全都是你的。我听说你现在拥有初夏科技代码的访问权限，你只需要拿个 U 盘，把初夏 1.0 新系统的核心代码拷贝1份给我就行，动动手指而已，简单的很。行，
这是窃取商业机密，要是被林总发现了，我会坐牢的。你不说我不说，谁会知道？而且林初夏肯定不会防着你们这些老同事，就算事后被发现了，公司这么多人，谁能证明是你做的？老哥，你好好想想躺在病床上的老人，只要你动动手指头，救命钱就有了。林总现在给我的工资是1个月2万，2年就有50万。你让我冒这么大的风险，50万肯定不够。你想要多少？100万。好，事成之后给你剩下的50万。林总，果然不出你所料，私家侦探回报，昨晚技术部的小江跟王强在老城区的烧烤摊偷偷接了头。就在刚才，小江在电脑上插上一个 U 盘，捣鼓了半天，现在已经请假下楼了。报警了吗？已经报了，刑侦大队的早就已经便衣出动了，等他们交易完就能收网。很好，既然他们这么想死，那就成全他们。搞到了！初夏那贱人的核心代码全在这了，有了这个，咱们就发财了。喂，小强，怎么样了？姐夫，搞到了，咱们翻身了！太好了，老天不帮我还雨。小强，你马上打车把 U 盘带回公司，我要让林初夏那个贱人看看，笑到最后的是谁。小强，干得漂亮！这回咱们终于把林初夏彻底踩在脚底下了。你快回来，姐给你摆庆功宴。林初夏，你一个中专生拿什么跟我斗？哼！不许动！检查，双手抱头蹲下。双手抱头蹲下。王强、李江，你们涉嫌以重金贿赂、窃取他人重大商业机密，现在依法对你们进行逮捕。这是逮捕令。警察同志，误会啊！我什么都没干啊！我真的是冤枉的呀 ！U 盘是那个小强借给我拷电影玩的，我根本不知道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我没有偷商业机密啊！你只需要拿个 U 盘，把初夏 1.0 新系统的核心代码拷贝1份给我就行，动动手指而已，简单的很。证据确凿，你还想抵赖？林老大，师傅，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您放过我吧！你帮我给警察求求情，我还年轻，我不想坐牢啊！师傅，你当初当着全公司的面让我去打杂的时候，有没有想过我是你师傅？现在知道自己要坐牢了，就想起我是你师傅了？我早就跟你说过，你连优胜劣汰的机会都没有，只有粉身碎骨。以后在牢里好好做你的总监梦吧。林初夏，你别大意，我姐和我姐夫一定会来救我。老公，万一小强扛不住，把咱们供出来怎么办？指使窃取重大商业机密，咱们也是要坐牢的。你给我闭嘴！慌什么？事情我们是当面谈的，没有任何证据，钱也是给的现金，没有转账记录。等会不管发生什么，只要一口咬定是王强自己做的，咱们就不可能有事，懂了吗？懂了。姐夫，姐，你们快救救我！我不想坐牢，你们快救我出去啊！初夏，求求你放过小强吧，只要你肯向警方出具谅解书，撤销报警，什么挑战我们都答应。窃取核心商业机密是重罪，他必须为他的贪婪付出代价。牢，他坐定了。林初夏，你早就知道这件事了，是你故意挖坑让小强跳的。你这个带毒的女人，你不得好死！我陷害他，如果不是他贪心，除了你们两个，谁能逼他做这样的事？我要立功，我要检举，这事是周宇和王倩指使我干的，买通内鬼的现金也是周宇出的，他们才是主谋，你们快把他们也抓起来！王强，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我和你姐什么时候指使你去偷东西了？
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是我们让你干的？对，小强，你怎么能乱咬人呢？明明是你自己贪心才去干这种违法的勾当，那些现金我们根本不知道是哪儿来的。你们这对狗男女不得好死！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的！儿子，你这是怎么了？全完了，一切都完了。林初夏那个贱人，不仅把咱们公司搞破产了，还设下圈套，让王强偷东西直接入了狱。现在警察还在调查我指使窃密的罪名，咱们欠了一屁股的烂债。这套别墅用不了多久就要被法院强制收回去了。这个欠到万把的小畜生啊！他这是要跑咱们老周家的祖坟啊！他把亲表哥往死路上逼，他不得好死啊！我的豪门梦啊，全被他毁了！林初夏那个丧尽天良的贱人，我就是化作厉鬼做鬼也不会放过他！当初我就劝你们，别闹，别闹，你们非要去惹他。现在好了，偷鸡不成蚀把米。反过来被人整成这样，真是自作孽不可活啊！周振国，你少在这里说风凉话！你这么做是为了谁？还不是为了这个家？你现在居然帮着那个小贱人说话，你还有没有心啊？阿姨，您别生气了，现在最关键的是想想该怎么办。对呀，妈，要不咱们再去求求姑姑和姑父？再怎么说也是一家人，他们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我们被逼死吧？你们自己又不是不知道，林初夏这个忘恩负义的贱人，现在压根是没把我们当一家人，他爸妈也都站在他这边，去救他们有什么用啊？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不行，这事儿绝不能就这么算了，我要去找那个死丫头，我要逼着他把他的公司全部过户给周瑜补偿我们。他要是不答应，我就一头撞死在他家门框上，让他背上一辈子的骂名。林初夏，我就不信你能真的把自己的亲外婆给逼死。爸妈，我公司的发布会现场，周宇人去闹事了。他之前还花钱买通了我公司里的一个技术员，偷偷拷走了我新系统的核心代码。初夏，那你公司没受影响吧？爸妈，你们放心，我公司现在做得很好，从今往后咱们家有花不完的钱。好，我闺女真有出息，爸为你骄傲。妈，周宇那边已经走投无路，肯定还会来家里闹事。初夏，妈想通了，他们既然做出了这种丧尽天良的事，以后他们的事我不管了。妈，放心，你还有我和我爸呢。林初夏，你这个爱钱刀的丧门星，你给我滚出来！哎呦喂，大家快来看看呐！林初夏这个没良心的小畜生呢，把亲表哥害得破产了，还要把亲舅舅一家往死路上逼呀！林初夏，我命令你马上把你的公司交给你表哥周宇当赔偿，不然的话，我今天就一头撞死在你家门框上。好啊，门框在这儿，您老人家要撞就赶紧撞，用点力，我绝对不拦着。林初夏，你还是不是人？连亲外婆的死活都不管！周宇，你是人的话，你会利用外婆来道德绑架我？还记得你跟张总签的这份对赌协议吧？这份协议是我让他出面签的。如果环宇科技凭那套旧系统去找点小客户混口饭吃，看在舅舅的面子上，哪怕你违约了，我也不会找你要钱。但你千不该万不该花重金让人来偷我的心血。现在事情败露了，居然还有脸让家人用死来逼我交出公司，你们配吗？现在你作为公司法人上市已经成了泡沫，赔我1个亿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如果赔不起，你下半辈子就在牢里踩缝纫机吧。你这个孽种，居然要让你亲表哥坐牢，我打死你！只要你这拐杖落下来，我保证让你孙子牢底坐穿。初夏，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放我一马吧，我不想坐牢啊！初夏，都怪王倩，是他怂恿我撤你的职的，是他让我贪污你的股份的，这一切全都是他的责任，跟我没关系啊！你放屁！明
明明是你自己贪心不足蛇推象，现在出了事就想让我背锅，你还是个男人吗？你别急着推卸责任，你以为你瞒着周宇贪污那100多万签字费的事没人知道？王强招的那些新员工里，有几个可是我的老熟人，你的账本早就在我手里。你不仅贪污，作为环宇的股东，马上你也要面临连带的巨额债务，还不起你就等着跟王强在牢里团聚吧。贱人，你居然敢背着我贪污公司的钱！够了，别脏了我家门口的地板。周宇，你要是现在带人走，对赌协议里的那个义务可以不追究，但是你们环宇科技以前的那套系统版权必须归我。至于你欠的其他债务，你自己去擦屁股。好，我马上带他们走，快走啊！妈，那1个亿就当买断了和他们的亲情，也算对得起他们了。妈，谢谢你。王倩，我们接到举报，你涉嫌职务侵占和挪用公款，现在依法传唤你回局里接受调查，带走。周宇，你居然敢报警抓我！你这个扫把星，害得我倾家荡产，还背着我贪污！我不报警抓你抓谁？你去牢里跟你的笨蛋弟弟团聚吧！周宇，你这个畜生，你不得好死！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初夏，打扰了。周宇那个畜生，把家里最后一点能变现的钱全卷走，一个人跑路了。我们的房子被银行收走了，现在无家可归了。舅舅知道周宇之前做了那么多不是人的事儿，我和你舅妈不求你原谅，但是能不能看在血缘的份上，稍微照顾一下你外婆？初夏，舅妈知道错了，以前都是我们被猪妖蒙了心，被钱蒙蔽了双眼，我们真的知道错了。初夏，外婆知道错了，你就原谅外婆吧。舅舅，这张卡里有一笔钱，足够你们去偏远点的郊区租个普通的房子，维持外婆晚年的基本生活。初夏，谢谢你。别谢我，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们。密码是我妈的生日，以后各自安好吧。3年后，初夏科技终于成功赴美上市。我用自己的行动向所有人证明了，学历永远不代表一切，中专生也一样能改变世界。小雨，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姑妈，外婆瘫了，我爸妈身体也不好，我只能回来照顾他们。初夏，我跟银行和投资人也协商好了，以后慢慢打工还他们的钱。